享一下哈，整个赖的生活圈哈，整个赖的生活圈呢，各位其实大部分的功能都已经有学到，对不对？赖的基础性的功能，基础的资料的一个设定，是你一开始所需要的，包括你的标题，告诉好友，就是呢，当你赖的生活圈整个成立好之后，其实这个议题在我们一般专业使用，其实最着重的是在告诉好友这个部分，如何建立起更好的鱼群的行销。那刚才老师在看你们相关资料，有一些是属于网络行销。当你在生活圈设定好所有资料之后，有没有办法在短期之内可以吸引到足够的粉丝，或者让大量的粉丝可以引入进来所以这个议题其实是最多的。但是老师在赖的生活圈里面只教各位一件事情，是属于如何把你的邀请的讯息分享出去，把你的 QR code 储存起来。另外一件事情是回应的讯息，这个也是赖的生活圈的杀手级的功能。这个杀手级的功能的部分在做一件事情，是属于呢，加入的朋友要做什么样的一个讯息的回应，或者是如何做自动式的回应的方式。那使用赖生活圈最棒的一件事情就是广播推广讯息，推广讯息的一个方式。然后呢，其他小工具老师就不讲了，因为呢，其实对你们而言其实实在太简单了。为什么？因为数据资料库就点进去里面看数据内容而已。那电脑版也有数据库的内容各位可以看一下资料库。你的使用状况的方式，累积的会员数、有效的会员数，还有解除的会员数的部分。那你发出去的数量，还有状况的部分，它其实就是数据上的分析。它给你一件事情，就是你做的东西到底有没有意义它可以提供数据化的一些分析上面资料。加值服务就是你要升级的一些相关性的方案。那赖生活圈比较复杂的几个功能是，第一个是属于集点卡，就是刚刚各位一直在操作使用的。另外一件事情就是整个行动式的官网，还有优惠券一定要透过电脑版去操作好，一定通过电脑版部分才有办法去操作的一个方式。好，所以说呢，这个就是属于整个赖的基础操作的一个核心的一个技巧和能力。好，今天呢，有些同学会非常有兴趣，有些同学只是知道一个讯息，但是呢，当你想要更深入，有机会你觉得说这个工具、这个软件对你而言是有帮助的，或者在使用上面遇到问题了，第一件事情的资源来自什么地方？来，给各位看一下，来自于你登录你的赖的生活圈后台之后，这里有一系列相关资料，包括它比较官方式的操作教学影片。我们点击开来，这一些的操作画面，它把它变成动画，一个动作一个 step 一个 step 来教你。所以说呢，如果你操作起来 KK 的，那你就再来看一下，或者自己摸一下我相信各位呢很快的时间就会摸会了。然后这里还有操作的教学手册，一样都是属于用影片式的行销，或者有的是属于更多的是属于商务式的分享还有案例的部分也都可以帮助到实质上的帮助到各位好，那么的话呢，这里还有更多的是属于一些市场上的成功经验，部落格的成功案例还有操作的教学，我们看一下。好，网络速度比较慢好，所以说呢，这是整个电脑版的一系列相关的操作。所以说呢，你可以随时可以进到你的后台，
里面去学习你一系列相关的一些操作的内容，它可以帮助你在学习的过程之中，如果遇到问题，可以有方法，有地方可以自我去做相关性的学习的一个方式。好，那在进阶里面的操作技巧里面，其实最重要的一件事情都是在做一件事情，叫做市场的分析，还有消费者的分析哦。等一下我们花时间，花一点时间来告诉你如何增加粉丝啊，如何留住粉丝的一些方式，好。